為什麼有人說在京城之外，每一個官員都是一個小皇帝？為什麼利瑪竇的命運幾乎完全取決於幾位高官的態度轉變？為什麼一旦上書表態支持，整個南京的高級官員立刻集體轉向支持利瑪竇？這種態度同步現象是權威文化還是政治風向判斷？當安全感來自於有人罩着，而不是來自於制度保障，這種社會運行靠的究竟是什麼？當一個社會的安全不來自制度，而來自關係和保護人，它到底是在運行一個國家，還是在運作一張權力網絡？歡迎來到解讀中國文化的頻道，我們共同查殺掉自己頭腦中的中國文化病毒，讓大腦升級，做更好的自己。讓我們一起文化出埃及。今天我們繼續讀《利瑪竇中國札記》第4章，陸路去南京的旅程。一旦冬季來臨，在中國北方地區，所有的河流都結厚冰，河上航行已經不可能，車子則可以在上面通過。神父們動身已經晚了，旅途行進緩慢，結果被冰封住，只好等到春季，再繼續他們的水上旅行。臨清是一個大城市，很少有別的城市在商業上超過它。不僅本省的貨物，而且還有大量來自全國的貨物都在這裡買賣，因而經常有大量旅客經過這裡。冬季幾個月的被迫延誤，使得神父們非常焦急，因為失去了時間，旅行所從事的計劃也隨之而推遲。經過討論情況之後，決定由利瑪竇神父同2個僕人取道陸路去南方，看看他能否在南京或者在其他中心開闢一個傳教機構。他的同伴和教友留在臨清看守行李，到冬季結束冰融之後再去南京。由於他的朋友和從前在邵州的弟子瞿太素曾經多次口头和書面邀請利瑪竇神父到他的家鄉來定居，所以他決定到那裡去，並以上帝的仁慈試圖在著名的蘇州城定居下來。他所能想到的完成這個計劃的幫助，莫過於那個證明是他的最大支持者的友誼和威望。他經過山東省的中部，來到著名的蘇州和杭州地區。冬天的氣候耽擱了他的旅程，增加了困難，但他愉快地前进，行程迅速，並未遇到嚴重的阻礙。他橫渡扬子江後，經過一條實際是人工河流的長運河，到達當地的首府鎮江，又經過這條河，可以航行到著名的蘇州港和同樣著名的杭州港，即浙江省的首鎮。運河遠至南方，所以從不結冰，但它太窄，船只過於擁擠，所以不管往哪個方向都不能行駛很快。了解到這個情況，利瑪竇神父就採取另一種方式繼續旅行，那是這個國家一種常見的旅行方法，既省時間又舒適。他們使用一種建造在獨輪上的車，一個人2腳分開跨坐在中間，好像騎在馬上那樣，另有2人一邊坐一個。這種手推車或者說小貨車，由一個車夫2個木車把推動，它提供了一種安全而迅速的旅行工具。利瑪竇神父就是這樣來到蘇州的。這是中國成語說的上有天堂，下有蘇杭，那2個城市中的一個。它是這個地區的最重要的城市之一，以它的繁華富饒，以它的人口众多，還有以使整個城市變得壯麗所需的一切事物而聞名。它位於一條平靜的清水河上，或者可以更恰當地說，是位於太湖上，吹拂着河風。這裡人們在陸地上和水上來來往往，像威尼斯人那樣，但是這裡的水是淡水，清澈透明，不像威尼斯的水那樣又鹹又澀。街道和橋都支撐在深深插入水中的獨木柱子上，像歐洲的式樣。經由澳门的大量葡萄牙商品以及其他國家的商品都經過這個河港，商人一年到頭和國內其他貿易中心在這裡進行大量的貿易，結果是在這個市場上樣樣東西都可以買到。從陸路進城只有一個入口，但從水路進城則有好幾個入口。城內到處是橋，雖很古老，但建築美麗。橫跨狹窄運河上面的橋都是簡單的拱形。在中國沒有別的地方能找到更多的奶油和奶製品，
也沒有更好的米酒了，他們都輸往北京和全國。這個商業中心離海約2天的路程，嚴加設防，是本地區8個城市中最主要的一個。當韃靼人被驅逐，全國由現在在位的皇帝的祖先朱元璋接管時，蘇州城仍然被他的首領們，也就是張士诚等等頑固地守衛着。直到今天，它仍被作為一個反叛城市而課以重稅。這個省的收成半數是上繳皇帝的，因而在中國可以發現，一個省向皇家國庫要上繳2倍於另一省的稅收。全省都隨着他的首輔反對皇帝，甚至直到現在，他還設有重兵巡邏和防衛，因為害怕這個地區叛亂，要比害怕全國任何其他地區為甚。利瑪竇神父到達蘇州時，他的朋友瞿太素不在那裡，住在離此不遠的鄉村，叫做丹陽。他表現得友好而愉快地接待了神父，那在歐洲親密朋友相逢時也很少看到。他當時住在一座和尚廟宇裡，地方很簡陋，他把自己的床讓給他的朋友，但利瑪竇神父沒有同意，從而自己睡在地板上。他由於工作和旅行過於勞累而患病，幾乎死去。但瞿太素如此殷勤地照看他，以致他病倒不到1個月，他的健康就完全恢復了。他感覺病後比病前還要好。為了回報他的好意，他送給瞿太素幾件禮物，其中有一件就是著名的玻璃三棱鏡。他曾在廣東省尋找這樣一副三棱鏡，願出高價購買。既然現在他有了一個，所以高興得不得了。為了使它更加引人注意，他把它裝在一個銀盒子裡，系以金鏈結成環狀。他甚至把銀盒飾以題詞，大意是這件珍寶是一塊補天之物。瞿太素所接受的禮物引起了很多人的興趣。有一次，有人願意出500金來購買這個三棱鏡，儘管他需要很多錢，並且他也想這樣做，他仍然拒絕在那時賣它，因為他知道準備進獻皇帝的禮品中有一個相似的三棱鏡，他怕買主可能拿他的三棱鏡去进貢皇帝，那樣利瑪竇神父送給他的這個三棱鏡就不新奇了。後來在皇帝接受了禮品之後，瞿太素才以比過去所出的更高的價錢賣掉了他的三棱鏡，賣得的錢使他得以清償許多債務。這件事他永遠不會忘記，而且也加強了他對教會的熱誠。他一旦聽說神父的計劃，就渴望去幫助他。他答應和他在一起，直到能在那個地區開闢一個新的住所為止。當他得知他的朋友想在蘇州定居時，便勸他發展這個計劃，並且就留在他本人所居住的地方。這裡物產豐富和人煙稠密，會有利於這個計劃的。此外，這又是他自己的家鄉，他是神父們的朋友，他有地位很高的親戚。根據友誼的法則，他可以希望從朋友那裡得到所期望的一切。和幾個很謹慎的學者商量之後，瞿太素和利瑪竇神父一致認為，在南京找一個地方較好，但找到的希望不大。這個結論是由於各種原因，最主要的如下：南京的大官太多，很難期望他們全部對教會採取友好態度，很容易發生這樣的事。由於某種原因，某個大官可能反对神父们，把他們趕出住所，不光彩地遣送出境。他們預料在蘇州沒有這種麻煩。為了實現他們的計劃，他們決定第一步是到南京去拜見禮部的首腦王忠明。他最近剛和神父一起旅行，並請他寫信給蘇州的官員，再從瞿太素做官的朋友們那裡拿到別的信，這將有助於他們計劃的完成。那時正值中國人歡度他們的新年，因而接洽任何事情都不方便，大家都忙於拜年、送禮、受禮和安排宴席及其他慶祝活動，或許最好是不要去打擾人家的歡樂。所以利瑪竇神父和瞿太素就乘船前往鎮江，去看盛大的民間表演活動。這個城市人人都知道瞿太素，這意味着他們也知道利瑪竇神父，因為瞿太素不論到什麼地方，總是盛讚他的朋友。在鎮江，他們不斷受到許多官員和名流的包圍。
公眾慶祝的興奮平靜下來之後，他們就準備動身去南京。知府為他們的旅行準備了一艘大船，由公費開支，這是知府所享有的特權。這種旅行方式是有安全保障的。利瑪竇神父很樂於利用這一點。他們於1599年2月6日到達南京，走到住處已經不需要像從前那樣小心謹慎了。他們住的地方叫承恩寺，是一個寬敞的廟宇，擠滿了客人。他們願意住在這裡，是因為它位於城市的中心，整個城市似乎變得比上次訪問時好得多了。根據報告，日本人已經被趕出朝鮮，損失重大，回國去了。關白王已經去世，他就是一起征服朝鮮和整個廣大中國的計劃，從而使並不好戰的中國人感到驚恐的那位日本統治者。還有一個使人高興的原因是取消了國庫徵收的特別饗銀，因為軍隊數目已經減少了10萬人。利瑪竇神父很快發現，關於他本人流傳着各種謠言，但都是有利於他的。據說他的北京之行是由王尚書邀請的，他到北京向皇帝呈現了許多珍貴禮品。這次拜見沒有結果，那是由於朝鮮戰爭而造成的干擾。如果他在別的時候求見，一定會受到恩許的。評論就是這樣。大家都急於看到利瑪竇帶來的自鳴鐘，他們以鐘聲報時特別吸引人。關於塑像，特別是關於八音琴的傳述，不僅被放大了，而且幾乎是荒唐的。他們的老朋友們到寺院的住處來看他們。幾天之後，他們去拜會王尚書，他對他們取得的成就很高興，並知道利瑪竇只身在國內旅行而未出岔子，最後還找到了住處，並有友人來拜訪。瞿太素對神父經常是滔滔不絕地加以讚美，還補充說明他所帶給中國的科學知識，以及他是怎樣開闊了知識界的眼界的。在他到來之前，他們的眼界一直是閉着的。根據瞿太素的說法，這就是他為什麼如此之受人歡迎，為什麼大家都想見他並願意和他在一起的原因。但當然，要是沒有尚書作為他們的特別保護人的那種權威，不管是他自己或是他的教會，都會無法進行活動。尚書對這一切的反應是勸利瑪竇神父在南京買一座房子。由於各種原因，南京對他來說是最好的地方，這裡氣候很好，他很願意他住在附近，以便保護他。還沒有等到答复，他就把他府中的2個熟悉南京情況的官員找來，分派他們到外面租一座適合神父需要的房子。利瑪竇覺得加以拒絕，倒不如默默從命，雖則這似乎違反他原來的既定方案。他們剛剛回到他們的住處，尚書大人便來回訪。他堅持擺出全副傳統的禮儀來回訪，身穿高官所需的全身服裝來向他們致敬。他們在客廳剛一坐定，廟中的主持及拜偶像的大方丈就出來向他們獻上迎客茶。他向3個人每個都屈膝獻茶，遞上茶杯。他必須在這位特殊大人的面前行這種禮，因為大人是寺院的最高主管。回訪之後，大人邀請利瑪竇神父到他府裡待幾天。他說他渴望邀他一起觀看本年第一個燈節，由他的家人在晚上所做的奇妙焰火表演，還有他們為幾個晚上安排的精巧的燈籠演出。這種非凡的表演是公眾慶祝活動常有的，其中並沒有迷信的痕跡。邀請被愉快地接受了，拒絕將是不禮貌的。尚書家人對他非常禮貌的接待和他所觀看的景象，使他感到驚異，超出預料之外。在煙火制造技術的表演這一科學方面，南京超過了全國其他地區，或者也超過全世界的其他地区。在這裡加一句，中國文化一直都沒有躍遷。中國發明火藥只是用於爆竹和焰火表演，就像今天的机器人。中國發展机器人技術也是在到處表演出洋相，就像今年的春晚裡一樣。上千年來，變化的只是外在形式，有毒的文化內核一直都沒有变化和跃遷。好不容易改革開放幾十年，現在又要返祖回去了，
又在循環那過去的有毒文化。好，繼續回到這本書。當大家得知關於尚書拜訪了利瑪竇神父的消息時，所有司法官和其他高級官員都來向他表示敬意，其中只提3個就夠了：刑部尚書及侍郎和位居2品的戶部尚書。這3個人像主要客人一樣，身着官服，全副排場，並帶着與他們的高位相稱的禮品前來表示敬意。他們之後又來了一個人，此人數年以後在北京任閣老的要職。他們大家的意見都是利瑪竇神父應當居住在南京，他們都答應幫他找房子。自此以後，他就在城內自由來往，並訪問官府，無人質問。這個不尋常的情勢轉變使利瑪竇神父回想起他第一次到這裡後被驅逐出南京的那天晚上。這一次他一進城就認出這是天主在他夢中向他指示的地方，他仿佛曾在這裡無拘無束地行走過。現在他對除去在夢中外他從前所未見過的街道和宮殿感到驚奇，他感覺到這絕不至於是一個夢，或者是個幻覺而已，就像是一個人當把全部心思都放在一個唯一的願望上時所可能體驗到的那種。他意識到人們對他的態度的巨大變化是上帝帶來的，所以他決定住在南京，任何地方都不去。這也是上帝的旨意，儘管也有各種人事的考慮。瞿太素完全同意這一點，便把他的關於住在蘇州的想法置於一邊。那時南京城內有一個著名學者，即李心齋，江西人，他的父親做過總督，他曾2次中举，第一次的學位因為與同學發生爭執而被取消了。他在南京的官吏中間很有影響，為他們寫文章，諸如祭文、正式場合的詩、吟誦詞等等，也像我們自己的講演和詩一樣。官員的獎賞和寫作的收入使他成為一個富人。他還教授官員的子弟讀中文書籍，他們說他能非常淵博地談論中國3種宗教派別，那是我們在本書第1卷中已經提到過的。此人有一個兒子，在文學學習方面很不成功。為了給他兒子樹立名聲，他想出了下面一個非凡的計劃。他去請了一位精通數學的學者，寫了一本有關這方面的大書，然後他出版了此書，刻上他兒子的名字作為注者。發現瞿太素讚揚利瑪竇神父是一個數學家，可能危及他兒子的虛名。這個聰明人就想到，把利瑪竇神父介紹給他的想要成為科學家的兒子，將是一個好主意。當他和利瑪竇神父與瞿太素在街上一起到他家去的路上，遇見了幾個知道全部故事的朋友，他笑着對他們說：“我有只羊，我曾努力教導了好幾年，現在我要把它轉交給別人去操心了。”在談話當中，瞿太素乘機告訴他的主人，他到南京來不是要待在這裡，而只是作為一個老朋友的同伴，幫他在一個近郊找一處安全的住所。這件事辦完後，他就要回家。接着他說，由於整個南京城沒有一個人能比把這個計劃托付給你本人更加安全的了，所以我真摯地想請求你成為我的朋友利瑪竇神父的支持和保護人。這個著名的學者對這次意外的會見和談話感到非常高興，簡直難以抑制自己的感情。隨着他恢復了鎮靜，他承諾盡一切努力贊助這個計劃，而他此後的努力是符合他的諾言的。他在繼續談話中向他們保證說，南京確實是利瑪竇神父最適合居住的地方，這裡有各種原因。他們2人都反對說南京官府是害怕和猜疑外國人的。他對此回答說，你們在這方面弄錯了。他說，蘇州是一個港口，離海不遠，那裡稅捐繁重，因而傾向是革命的，他隨時可能爆發叛亂。南京則相反，過去幾個月內戰爭的恐懼已經大大減輕了，所以和平和安寧有了保障。他還堅持說，南京官員多，這對他們的事業是利多弊少，因為其中可能有1個人是敵對的，而另外10個人則會是友好的。然而在京城之外，每一個官都是一個小皇帝，少數人要設謀反對某一個人，
總比許多人反對更容易。他最後的論點似乎是要消逝他倆對南京的最後反对意見，使他們面臨进退两難，每一頭都没有出路。或許在所有的支持神父们的事業的人们中，最有幫助的是皇帝的一個顧問，這些顧問稱為科道，這個人名叫祝石林。恰好當時皇帝顧問的這個府衙中，其他法官都不在南京，原來應該有10個或8個的，所以祝石林就一身兼任所有這些職務。人人都非常尊敬他，認為他是一個出名的道德哲學家。此外，他還是一個著名的中國書法家。書法這種藝術在中國比在歐洲更為人重視，只要他寫幾個字，就可以在南京以高價出售，相當於我們的儒略錢，1個金幣的1/10。幾年以後，這種手稿的價值更大為增高。他還是一個作家，他寫的勸人為善的書受到高度讚揚。他還到文士的集會上講課。他從尚書和其他人那裡聽說了利瑪竇神父，而對神父頗感興趣。他的敬仰激發了一種想見神父的願望，而利瑪竇所寫的《論友誼》那本書就成了把他們聚在一起的媒介。在一次知名人士聚會的談論中，談到了利瑪竇神父的身份問題。據說祝石林說，既然他在廣東和江西2省住了很長時間，我們不應該反對他在南京居住，而且這裡也還有許多其他外國人。所說的外國人是指薩拉遜人，他們從韃靼人的時期就住在這裡了，已經被認為是本地人。由於有許多上層人士的關心和鼓勵，經過了一番憂鬱之後，利瑪竇才終於決定把命運寄託在南京。他首先關心的是找一所房屋居住，這件事完成後，他就可以奠定一個中心機構的基礎，希望往後在別處開闢的其他房屋都會從這個城市取得公開身份，像是來自一個基督教的中心點。但直到郭居敬神父從臨清到來，他還沒有着手尋找第一座房屋。尚書作為神父們的保護人，聽說他的同僚們對利瑪竇神父的深情厚誼，開始表現出更大的勇氣和決心。曾有些官員在對待這件事的態度上錯誤地影響過別人的，現在也都一致予以贊助。他們知道他們的尚書需要為神父們取得一個永久的地盤，因此表示尊重他，他們也都贊助此事。尚書這方面一旦掌握了別人的心意，想把他的副手，也就是侍郎的府宅讓給利瑪竇神父，當時這座府邸正空着。完全出乎意料之外，這個建議竟被拒絕了，並且這件事還可能招致不滿，或許可能破壞全部計劃。於是利瑪竇神父就租了一座不大惹人注目但還寬敞的住房，並應尚書的請求接受了侍郎府宅中一些必要的家具，直到他能買到對他的住房更合用的家具時為止。新居有不少來客，客人日漸增多，無論是在數目上還是在社會品級上。利瑪竇神父詳細地寫給他南昌的同事們，告訴他們所發生的一切事情。自從他走後杳無音信，他們的焦急不安隨着利瑪竇離去日久而不斷增加。他們從南昌教堂寄去為舉行彌撒所需要的一切物品，還有在他們的窘境中所能湊的錢，以便幫助利瑪竇購置新基地。以上是原書的正文部分，後續是從解讀中國文化的視角做出的幾點總結思考。第一，補天的玻璃渣，價值的議價邏輯。屈太素把一個三棱鏡裝在銀盒裡，稱之為補天之物，甚至有人願出500金購買。這種議價營銷揭示了明代社會對西方科學最真實的第一印象。它不是被當作認知世界的工具，而是被當作炫耀身份甚至是炒作獲利的稀缺金融產品。科學被當作寶石收藏而非定律研究時，它就注定無法改變這個國家的文明軌跡。第二，學術造假與面子工程的巔峰。李新齋的代寫署名計劃在南京文人圈竟然不是秘密，大家甚至以此開玩笑。這說明學術誠信在官場升遷和門第聲望面前一文不值。這種對虛名的極致追求，正是利瑪竇能夠通過自名中
和世界地圖迅速上位的根本原因。因為士大夫們在乎的不是地圖上的真理，而是见过这幅图所帶來的社交貨幣。在一個崇尚演戲的文化裡，真實的科學往往只能躲在戲服後面。第三，南京的權力軍事，官多好辦事的悖論。祝石林認為，南京官員多反而安全，因為有一個敵對的就有10個友好的。這種官場分散風險論極其精妙地總結了中國式政治，那就是在集權體制下，局部的權力冗餘反而為意志思想提供了生存縫隙。利瑪窦的定居不是因為法律的允許，而是因為他在官僚權力的縫隙中找到了最佳的生態位。那位名滿天下的學者李心齋，為了給不學無術的兒子樹立虛名，竟然能想出故人代寫數學巨著並署兒子之名這種橫跨400年的學術造假手段。這種只要名聲不要真理的虛偽風氣，在這個標榜修身齊家的精英階層中，堂而皇之地與儒家道德共存。當利瑪竇重回南京城時，發現曾經驅逐他的城市，如今卻因關白死戰爭息而對他夾道歡迎時，這種從嫌疑犯到座上賓的戲劇性反轉，是這個國家權力邏輯的真實寫照。只要有尚書級別的權力背書，連曾經的非我族類其心必異也能瞬間化身為傳授科學的聖賢。利瑪竇站在承恩寺的香火中，看着南京城燦爛的煙火，那是號稱世界第一的制造技術。他或許在想，這個能造出最美煙火，能寫出最貴書法，能玩轉最複雜人情的帝國，為什麼會對一個簡單的三稜鏡如此痴迷，卻對三稜鏡背後的光學原理毫無察覺？您認為，當利瑪竇意識到自己終於在夢中之地扎根時，他是該感謝那位為子造假的學者，還是感謝那位貪圖新奇的尚書？在這個靠人情而非靠法治建立的傳教中心，他究竟是播下了福音的種子，還是陷入了另一場更大規模的中國式表演？在評論區說說你的看法。好，今天的讀書分享暫時到這裡。今天我們讀了第4卷第4章，陸路去南京的旅程，期待在下一次的解讀中國文化中與你再相逢。